间6个小时600-300分钟。这是第二段了吧？这是第一段了。第一段。这2个小时上面写的。控制温度。湿度这湿度哈，60%和多少自己来想哈。你写个30%啊。20%控制湿度。然后这个是开辅助电加热是25度，假设这个加关辅助电加热60度，45度吧。然后这个排湿运行是湿度是一个40%啊。运行完了以后，这是一个35。OK， 这第一段，第二段。这边这边 first。不是按这边的，不按那个。这个3段，360度，这个都不变，这个控制在60度。然后湿度啊什么之类，这个在设。你控制在65度嘛？上面写的60到65度，你控制在65度。65度。然后这个是个3个小时，3个180分钟。然后是这个电加热启动，启动它是60度，45，打个比方45，这个都不太清楚，我随便编了哈。60度。然后这个呢，湿度假如35%，这个是125%，这180分成3个小时，然后进入第3段。第3段啊，第3段这个是360分钟没问题，这个不动，这个都不动。然后这个是控制温度是80度，我先写80度吧。然后湿度啊，写成15%了，对吧？它是10%。不，关掉的时候10%。不是，我现在是这个湿度我没数据，然后是这个是 operation， 这个是1个小时60分钟。然后电加热启动，肯定是65度。电加热启动65度，停止是80度。这个湿度运行显示是20%运行，终止时间10%。没有电加热不用。就这样 ，OK 就可以返回了，这就可以返回啊。